它这个肺癌的咳嗽，它跟一般的咳嗽还不太一样。所以说，对于肺癌的咳嗽来说，我们说首先是针对原发病的治疗。因为你随着肿瘤的，就是说进展呢，它刺激性的压迫刺激这些，如果说压迫症状不缓解，它这个咳嗽就很难缓解。所以说，首先是针对原发病的治疗，其次就是我们可以配合一些就是说辅助治疗，比如说像一些镇咳药，像可待因、口服液啊这一类就是镇咳的药可以用一些。但实际上我们从临床来看的话，有时候效果也不是太理想，因为它这种压迫症状，你光靠一些镇咳，有时候也不好那个控制，只能说是稍微减轻一下。如果说是病人出现一个痰比较多的话，这样可以适当配合一些化痰药。化痰药，比如说是像那种，如果说是痰热型的，就是体质偏热啊，就是痰偏黄，可以喝一些就是量比较大的宣竹利。像西药的话，就是安宁派呀这一类，就是木舒坦呐这些化痰的安秀索，这都可以起个化痰的作用。还有就是，如果说病人是属于说肺气比较虚的那种，可以吃一些就是说像那个金水宝啊这一类，就是增强肺功能，然后中医说是补肺气的，还有一些增强免疫力的百令啊，这些都是调节免疫力的。